蓝河网在河道间布下天罗地网，小凯和大哥哥默契十足，在上游一边仔细搜寻鱼影，徒手奋力抓捕，一边刻意搅动水流，把鱼群往网中驱赶。即便忘了带抄网，两人凭着丰富经验和绝佳配合，依旧接连擒获黑鱼、鲤鱼，还有多条4、5斤重的大家伙。背篓里的渔获越装越沉，全程高能又过瘾。可这还远远没有结束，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看看，这张蓝河围网里究竟还藏着多少让人惊喜的大鱼收获。快看，意外突然来了！大哥哥正准备解开蓝河网时，背篓里的鱼儿猛地掉了出来，他眼疾手快，一个箭步上前稳稳按住，真是有惊无险。随后两人开始将围网里的鱼获一条条转移到小凯牵着的鱼壶中。大哥哥先接连掏出4条半斤8两的小鲫鱼，个头匀称。可当摸到下一条时，他单手竟完全拖不住，水里阻力极大，嘴里忍不住发出惊呼声。小凯见状，立刻上前帮忙拉紧围网，给大哥哥腾出操作空间。我的天啦，这条鱼足足有5、6斤重，体型硕大，难怪连经验丰富的大哥哥都忍不住惊呼。小凯在一旁看得激动不已，今天的捕鱼之旅果然藏着最惊喜的大收获。把最后一条鲫鱼小心装入鱼壶后，两人又将蓝河网轻轻收拢一段，继续清点剩余鱼获。这几条鱼显然是刚才他们专注收鱼的间隙，才顺着水流悄悄游入网中的，意外又添一波收获，让本就丰盛的战果再增惊喜。在将所有渔获悉数收完后，两人并没有把蓝河网拆除，而是让它依旧留在河道之中，显然是打算把这里当作长期的捕鱼点，为下一次的收获提前布好陷阱，只等鱼儿再次自投罗网，两人才背着沉甸甸的渔获，浑身湿漉漉地离开了河边。小凯和大哥哥很快赶到集市，将各自背篓里的渔获悉数倒进盆中。一眼看去，今天的收获着实不少，如此大的盆，大大小小的鱼儿摆了大半盆，可数量却比在河边捕获的要少一些。原来小凯家中有鱼塘，每次捕鱼后，他都会把鲜活的大鱼先放进鱼塘暂养起来，只挑选一部分带到集市售卖，所以盆里的鱼看起来才没在河里收获时的那么多。满满大半盆纯野生鱼货，在村民们的热心关照下，小凯和大哥哥忙活了好一阵子，才终于卖的只剩下最后一条。此时天色已经很晚，天空还飘起了丝丝细雨，两人也不再多等，干脆把最后一条鱼小心放进背篓，准备收摊回家，留着晚上给自己加个美味的餐食。即便只卖了大部分鱼，今天的收入依旧十分可观，两人一共收获了整整100万吨，对他们来说，这无疑是一笔相当不错的辛苦回报。